这半年了，你搁伫后壁。哦，有啥做较长咧啦？系啊，啊无这个伊个2票才迄个啦吼，来预备起。善知识，后代得无法者，将此顿教法门，以同见同行，发愿受持，如是佛故，终身而不退者，定入圣位。然须传授从上以来，莫传吩咐，不得逆其正法。若不同见同行，在别法中不得传付，损彼前人，就近无益，恐愚人不解，谤使法门，百劫千生，断佛种性。善知识，无有依无相诵，各须诵取。在家出家，但依此修；若不自修，为既无言，亦无有益。我们先请谢讲师为各位解释。好，那后学先来学习哈。善知识后代得无法者，将此顿教法门与同见同行，发愿受持，如是佛故了。哦，终身而不退者，定入圣位。这边六祖讲说，哦，你后代的人，你如果得到我这个顿教的法门顿教的心法的话，要把这个心法、这个法门，把它跟你对于说同样，跟你有同样的见地，同样一个心行，然后呢，你能够发愿受持信受奉持，这样就好像呢，等同来侍奉这个佛陀一样等同来侍奉这个佛陀一样而且呢，你能够终身能够精进而不退转那后面解释是这样那么呢，这个此人呢一定能够列入圣位，一定列入圣位就是说，今天我们得到这一贯大道三宝心法得到明师一指，等同这个顿教法一样的是一样的。得到了这个大道之后，就像呢如是佛者，你如果说能够终身而不退者，定入圣位这边六祖跟我们讲得很清楚已经得到那么殊胜的法门如果说你还想说心中还有疑问，还想说别的地方搞不好还有更殊胜的，那么呢就没有办法，等就是列入圣位这样子。然须传授从上以来，莫传吩咐，不得逆其正法。就是说，要把传授五祖传给六祖这个顿教法门呢，之前从佛陀传给迦叶大迦叶嘛一直传下来到达摩是第28代，达摩来东土是第一代，第一代呢传到五祖，传到六祖以来通通都是以活佛回传本体，师师密布本心，就是一代传一代，就是这样子传下来的，莫传吩咐现在呢，六祖呢交代他的门徒就是说不得逆其正法，就是不要再把这个顿教法门就是要大开普度就对了普传就对了若不同见同行在别法中不得传付损彼前人就近无益。如果说呢，跟我们不是同一个见地、同一个心行，而是本来在别的宗派里面，他有在修行的人他有在
别的宗派的人哦，那我们呢就要看状况，不得妄传啊，不得妄传哦，才不会呢导致破坏到他本来在修那个宗派他的前辈了哦，前辈的传承，才不会破坏他本来的修持就对了。因为呢，这样就近哦是对他没有什么好处，没有益处的。恐愚人不解谤持法门，百劫千生断佛种性，就是说怕说有一些愚昧的人哦，因为不了解这个哦顿教正法哦，顿教正法，反而呢来口出哦毁谤之言哦，来毁谤这个顿悟法，导致呢他日后哦百劫千生哦没有办法哦来再次的得到这个佛的那个哦顿悟法，这样子来断佛种性。善知识无有依无相颂哦，各须诵取，在家出家呢，但依此修啦。就是后面会再讲到哦，六祖讲一段这个无相颂哦，叫大家呢要拿回去哦，要写下来哦，然后呢要好好的体悟，不管是在家还是出家，只要依这个无相颂下去修持，哦，只要依这个无相颂下去修持。如果呢你自己哦不修的话，只是把无相颂哦写下来而已，这样呢根本就一点对你呢自己一点帮助也没有，一点帮助也没有。后学的心得是这样的哦，就是今天我们哦得到明师一指哦，传给我们三宝心法，等于是说我们如果说没有好好的修持，有得哦得到，如果说没有自修的话，这边讲若不自修哦，亦无有益啊，亦无有益，对我们心境上的修持呢没有什么帮助，没有什么帮助。好，后学就分享到这边。